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继续围观，继续扯淡啊！今天呢，一个很大的谣言啊，的确是个谣言，说这个秦刚老师啊，终于被抓了。然后我就赶紧请教北京的兄弟们，赶紧给我报来第一线的下水道的消息，赶紧给我讲讲北京饭局的消息。秦刚是不是终于出事了呀？是吧？所以在推特上，有的人也看到了吧？说这个秦刚的最新消息啊，这个中央党校的前教授啊，邓老师已经说了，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我只是转发，不判断真假。我只是转发，不判断真假。我只是转发，不判断真假，这是聪明人啊！你做自媒体，你做媒体，你做报道啊，你不是去求真相的啊！你共产党的真相你不知道。所以有谣言赶紧转发，因为它可以显示出土共中国的内斗，是不是？如果说他真正的告诉你真相，你没有必要说他，人家土共的每一句话都是真的，让你这些人活着干嘛？你没事干，是不是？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原国务委员、外交部长、中国共产党第12届中央委员委员啊，秦刚涉嫌严重违纪违法，目前正在接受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。经查，秦刚从未真正树立理想信念，背离良好维护，毫无4个意识，政治野心极度膨胀，政治品质极度恶劣，权力观、政绩观极度扭曲，妄议党中央大政方针，制造散布政治谣言，简直跟我一样的坏啊！散布政治谣言嘛，是不是？阳奉阴违，欺上瞒下，捞取政治资本，为实现个人政治目的不择手段，操弄权术，在党内大搞团团伙伙，拿帮结派，配置个人势力，形成利益集团，趁火做事，控制要害部门，严重破坏党的团结统一，严重危害政治安全，狂妄自大，是不是？大搞特权，在抗击美帝国主义斗争一线擅离职守，私藏大量的涉密文件啊，长期搞迷信活动，使用外交侦查手段对抗组织的审查，违背组织原则，在组织询问时不如实说明问题，大肆买官秘诀，安插亲信，不拘人事，严重破坏外交系统的政治生态，无视党中央的8项规定精神，生活腐化堕落，长期收受大量的贵重物品，长期接受可能影响公正执行公务的宴请和高档消费娱乐活动，长期安排私营企业主租用高档的寓所供其使用，长期沉溺于各种奢靡的服务，毫无道德底线，大搞权色交易、钱色交易，极度的贪婪，他奶奶的啊！大肆进行权钱交易，是不是非法收受巨额的财产？秦刚严重违反党的组织纪律、政治纪律和年级的纪律，构成严重的职务违法，并涉嫌犯罪。在党的20大之后还不收手，是吧？变本加厉，情节严重也。应予严肃的处理。根据什么啊，是决定给予秦刚开除党籍的处分，由国家监委给予其开除公职的处分，终止其党的20大代表的资格，将其涉嫌犯罪问题移送检察机关依法审查起诉，所有的财物一并移送。在网上可以看到这个文章啊，这是真的是假的呢？是吧？很多人都这么问的，是不是？中国人都是个毛病，看到这个消息，真的，绝对真的，假的，绝对假的，是吧？就好像每一个人都知道中南海的内幕一样的啊。我一般思考就我不这么来的，是吧？我一般思考我会怎么想呢？造谣传谣呗，是不是？你看这个文章啊，我认为这个所谓的公告啊是个假的，不是真的。哎，我不是帮秦刚说话啊，但是我刚才一个字一个字念一遍是假的，因为呢，它里面没有提这个什么他的那个凤凰电视台的漂亮姑娘，是不是没有提这个事情啊？记得有一年是什么包养明星、包养主持人，他有这个话的啊，包括薄熙来都有这个话，但是他没有
而我秦刚之前之所以丑闻不断，他主要是攻一个事实嘛，跟那个傅什么小姐是不是之前的丑闻生孩子？哎，他没说有私生子，也没有说包养名主持人，没有。我认为这个消息是假的。还有这个文本呢，是共产党通用的，人人都可以用。你说把这个里面的名字改成你的名字，保证合适，我还挺爽。如果改成我的名字，我操，我有这么牛逼吗？我会很舒服，是不是？假的啊！所以有些人就说啊，这个造谣是不是很傻？比如有人说，有人批评消息没有有人说你既然知道你无法辨认真假，你为什么要放出来呢？是不是？你不是傻吗？还有人就说，有人批评没有确认就不应该转发，如果消息确认了，官媒铺天盖地宣传了，那还有必要转发吗？黑帮政治之所以让人其乐无穷，就在于假是真是真亦假，无为有处有还无，是不是？真亦假，变幻莫测，各种造谣传谣，爽是吧？是这么一个意思。所以呢，我面对这样的问题呢，我会第一步会就这个文本，我会找出一些个真的假的模式啊。我现在发现这个东西是假的。我们就是看热闹，你不要以为你是真的，你不配得到真相，是吧？共产党，你在共产党眼里你啥也不是，就你还姓赵，扇你耳光，就你还想知道真相，哎呀，这个就不多谈了啊，已经骂了很多次了。然后我就问了北京的一帮兄弟，他们是怎么说的啊？他们说这个东西肯定是假的，肯定是假的。首先第一，秦刚是不是还活着是个问题。真实的情况比你想象的还要严重，很有可能秦刚都已经不在了，知道吗？秦刚如果真死了，那真是一个天大的问题啊！那细胞子他没法处理这个事情，所以这可以解释为什么秦刚的事情到目前为止没有说法。我今天看到这个东西啊，他们说是谁搞出来的呢？是王毅的团队搞出来的，王毅的团队故意释放这么一个消息，是不是？说得到了细胞子的初步的同意，说可以考虑把秦刚的案子结案。说这个王毅这次陪包子弟去了南非，一路就是天天舔菊，我称之为一日3舔，其实不止3舔，一日30舔。说希望通过舔菊花把包子弟的大病给他舔好了，那没用的，你舔再多也没用。你把包子弟的菊花舔碎了，一朵一朵的菊花的花瓣掉到满地都是，包子弟还是一个大病不起。还是一个他妈的绝症，是不是没用的？但是呢，天天舔舒服呀，是吧？是不是？这个世界上为什么会有这个什么？为什么会有人就搞这些个事情？他舒服是吧？哎，说包子弟架不住王毅一日3舔，终于口头答应，是吧？拍死秦刚啊，让秦刚滚粗。这是王毅的心病呢。王毅如果不倒的话，秦刚总有一天要杀回马枪，搞死你王毅。王毅是个老东西啊，秦刚年轻的很呐，50多岁呢，你想想嘛，政治新星呢。有人说秦刚如果这回不死的话，以后做总书记都有可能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王毅呢是绝对睡不着觉，他必须要把秦刚完全拍死。可是他的能力不行，他够不着这个能力，所以他必须要日日夜夜的舔包子的局，希望细胞子终于同意他啊，完了以后把秦刚拍死。谈何容易啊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为什么土共中国关于秦刚的事情，把他的外交部长拿掉，但是他的这个中央委员，他的这个国务委员还在的一个意思。所以这篇这个刚才我念的这是一个八股文里面，是不是？你一听就有问题。首先第一句话是不是说这个叫什么？叫什么来着？我刚才念的一下子就忘了啊。哎，说什么呢？马上要开除党籍，要取消他的20大代表资格，这个东西啊，中纪委算不了的，一定要开党代会才能搞定的，好不好？这不符合程序，共产党也是有程序的，好不好啊？人大他如果人民代表大会代表，他一定要通过人大；他如果是党代表，他一定要通过这个党的这个某一届全会来把这个消息放出来。秦刚的职务不低。中纪委什么监察部是没有能力说这种话的，他没有权利说这种话，你明白了吧？
所以说，但是呢，可靠的消息啊，习近平的的确确架不住王毅的一日三甜，答应了王毅的建议，把秦刚一掌拍死，让他彻底哪儿来回哪儿去啊，让他从此淡出中国的政治界。但是问题是，秦刚还是有没有活着呢？他们说秦刚其实没死啊，现在全力保护秦刚的是彭妈妈，是彭丽媛，彭丽媛。说这彭丽媛呐，知道秦刚不是个好东西，知道这个王毅不是个好东西，想把秦刚拍死。说包子他也知道，包子基本上答应了王毅，说一日三闹啊，要闹自杀，说老娘不活了，是不是？秦刚多好的一个人呢，长那么帅，看着他就心里就兴奋，是不是？你为什么要动他呀？他有什么错啊？没什么错，说拼了个老命要保这个帅哥的性命，不行啊！所以现在就处在这么一个焦灼状态，就是皇后和皇上在秦刚的问题上有分歧。这个彭妈妈呢，必须要保这个秦刚，还有这个习包子的闺女儿也要保秦刚。所以秦刚这个人呢，有点像当年的那个什么。当年的我们看小说看的那个《红与黑》，是不是？他走的是女人的路线，人架不住长得帅呀，是不是？长得帅以后，你要不搞定皇后，搞定公主，那不分分钟的事情啊，很牛逼的啊！他秦刚拍马屁绝对是高手，他把细胞子拍得很舒服，完了以后他把彭丽媛和彭丽媛的亲闺女搞得挺舒服，而且关键时刻他能管住自己的牙签儿啊，他不乱戳，是吧？你设想一下，如果这个秦刚那么帅，他把这个彭妈妈给干了，或者是把习包子的闺女给干了，那就完蛋了，那绝对是灭他的九族。关键时候啊，这个秦刚的这个牙签很讲党性，绝对不会出错。所以呢，彭妈妈保秦刚，包子里找不到秦刚的特别过分的事情。所以他虽然口头答应这个王毅要拍死秦刚，但是实际上他没法弄。所以这个时候，外交部的那帮孙子在王毅的指挥之下，故意放出这么一个很下三滥的这么一个文本啊，这么一个法律文件，说开除党籍、开除公职，瞎扯！你想想，这个是不可能的啊，只不过是土共中国高层官员内斗的一个戏码，如此而已。谢谢。